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梦涵，然后给大家录一首喊麦，现在比较火的一首喊麦叫做《余罪》，希望你们能够点赞、转发、评论，谢谢。普通警校毕业生，那么内心被逼是无争，只因他在你其中，那么为了他你在发疯，你的眼中一笔坏，却不知你心中爱一直为他在等待，那么哪怕这是份情债，一份保密的协议，那么需要多大的勇气，心中放下情与义，我每天都是在演戏，假的身份与天龙出没在这座阳城，没人知道内心多疼，你也知道想要赢，派任务我做我底，那么心疼却只有自己，谁还记得那一期，那么兄弟们你在哪里，你身上的这块枪伤也曾让你心慌慌，明明知道人群中央你却不再敢嚣张，也曾想过要退出，那么眼泪打转却没哭，只因为不能输，我还要再回这毒毒，笑得依旧那么光，那么哪怕内心早已凉，这条路我还很长，那么一切太过的迷茫，一切如马那么夜，那么一切做的难理解，这个故事谁在写，我能不少流一滴血，做的一切太狂傲，那么才能把想要得到，也可能是太年少，我才有这芳华容貌，他们都说你太坏，那么都说你是个无赖，却不知你舍命在外，任务说否能失败，每天走在刀刃上，那么何尝不是种流浪，谁会说来把你忘，那么依旧记得你模样，从来不管对与错，那么从来不管会不会，这条路你不能退，那么只因你